说实在话，我真的没想到，一辆摩托车的旅行可以这么的惬意。云南的服务区太好了，吃饱喝足，唱首歌。没有什么能够阻挡你对自由的向往，天马行空的生涯，你的心了啊，这个营地扯淡，可能达不了项目，那个旁边那个空位。不行，这些树啊啥的，随时都会倒下来的，因为下雨。也是哦，确实你这个提醒是对的，万一出个什么事儿，往那边走就是西双版纳是吧？对，往那边走西双版纳，好，差不多20公里左右，那边就有什么咖啡庄园好的之类的。反正我是要往西双版纳走的，然后我就往那边再看看吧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如此的清澈高原，这服务区不错，有水啊，车就停在这儿吧。马上咱们有烧吃的。